我在户外直播起来了，今天第一次直播，感谢朋友们的捧场哈，感谢感谢。外面在下雨，你看湖面上在滴答滴答的下。这个西凉湖有多大？大概。西凉湖，那边是赤壁，对面是赤壁。哎。啊。那对面就是赤壁，还往那下面走。朋友们好呀，我是在乐山的513，这里的工作人员没在，我就先斩后奏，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露营了。我的家又建好了，在这个向阳湖的边上，建得非常好。我就是开着车子，带着房子，四海为家。这边用绳子把它固定了，风吹雨打都没有关系。晚上的水我会取之不尽，用之不完。在这附近找些干柴火。哇，我都已经看了好多了。今天捡了这么多柴，还有很多，就等一下再去捡。给小白弄一些浮水过来煮鸡腿。So let's get lost out here. No one else out here. Find ourselves out here. We could disappear into this atmosphere where this water is clear. Yeah. We don't have to go back to what we used to. Rather just stay, make a new life with you. Must be fate, must be a sign. 这个水倒了7米的水，去提一桶干净的水。现在都4点半了，也没有见工作人员过来，聊聊天了，洗菜。这个红菜苔好吃啊，这个。现在我就有条件大方了，1桶水洗菜。条件来了，啥都好说；没条件，我跟你说，菜都不用洗了，洗啥菜哦？但条件来了，直接丢进去。我今天有点生气，太生气了。
搞2个菜。我来看看小白的鸡腿煮的怎么样了，让它多煮一会。你要不把我的家看好，你就对不住我每天给你的鸡腿吃，知道吧？说你就跑，享受一下，从来没坐过木筏，我拿个凳子，哎呀，很爽啊，这种感觉。这种感觉真是难忘啊！长这么大，头一次这样子坐在木筏上，看着远处的风景，还有微弱的阳光照下来。可惜没有夕阳，今天是多云转阴，没有看到太阳，但是有光线从云里面发光出来。我的饭，去看一下有没有烧糊。那个路上是不是有工作人员过来了？给他打个招呼。你好啊。你跟他说一声呢。他没在。啊？没在。人不在了。他门锁了。他是住在这边吧？是啊。住在这个旁边这个吧？那个房子。啊？那个房子，那个角那里。就在那个角那里啊？嗯。我还以为是这里，这里有空调，我在这里看门锁了。你跟他说一声，没。他在里面是睡的，你在这里睡。没说。没说。他人不知道今天晚上来不来的。应该是没在，估计是没在。如果在外面搞得有动静，他不出来，是不是啊？没关系。我想问一下，前面那里是在建什么呀？前面。花海呀。花海，它那里有个滑梯，是不是滑到湖下面来？不滑不了湖，那里挡着的嘞。那个滑梯它是冲到哪个地方？冲到那个地方。它下面做了一个那个池，是不是？哎。它可能不能冲到湖里面来。不。哦，下面做了一个圆的那个池，这边看得到，就是看不到里面。这边开发的很好哎，到时候。现在没人搞好啊，就是本地人搞，没有那大量的资金呢，投入怎么搞得好呢？哦。这不是向阳湖吗？怎么是西凉？西凉湖。这是西凉湖。哎。那上面招牌上面。我们都是向阳湖。属于向阳湖。属于向阳湖。向阳湖管理。向阳湖还在那边。这里还不是向阳湖啊？这不是啊，这是西凉湖。这个湖。天呐。这个湖就是西凉湖。那我导航导过来，这里都是向阳湖哎。导航的这不准。那肯定是向阳湖的，这个西凉湖有多大？西凉湖。啊。那边是赤壁。对面是赤壁。哎。啊。那对面就是赤壁，还往那下面走，就是靠我们这边就是嘉鱼的。嘉鱼。哎，还往那边走，就是赤壁的神山。赤壁的神山。哎，之前赤壁打仗的时候是不是这里？不在这里。三国打仗。他在那边。在哦。在那个赤壁那边。在赤壁那边。哎。哦，反正在那边去了，是不是？啊。在那边去了。哎。是。哦，我还以为是这里的。哎，不是，那边还有好几座山呢，那山很远，挺高的。啊。我要翻过去，我要去赤壁。你翻过去，那山顶你去不了。不，我走公路过去。是我晓得，我知道你是用开车往公路。总有路过去的嘛。哎。是不是？那边现在有马路了，这个马路都修得挺好的。但原来就不行。和那个大叔聊天聊得太久了，我这里面都没踩了。这里有根大的，这个先丢在那里。
那个太好烧了，要搞那个不容易烧的那种。今晚可能要下雨，现在都已经开始滴水了，滴雨了。看，这个雨伞上面都开始湿起来了。我把我的菜板啊、筐子全部放到帐篷里面去了。小白今天晚上睡车里。如果今天出太阳的话，我一定会给它洗澡。可是，在下雨，没办法。住在这个帐篷里面，感觉很温馨，比住在那个大别墅啊，总感觉比住那个大别墅还要温馨。大别墅都没有这种感觉，真的。进去，来过来，进去，进去。这里哪会？起锅烧油了，朋友们。香肠搞你了。香肠炒胡萝卜，马上出锅。哇，色香味俱全了。我的天呐，今天我要吃3碗饭。哎，朋友们，我在户外直播起来了，今天第一次直播，感谢朋友们的捧场啊，感谢感谢。外面在下雨，你看湖面上在滴答滴答的下，我的手机应该是防水的，不知道防不防水，如果坏了就坏了，反正没钱，穷就让它穷吧，没办法。我的菜马上熟了，我去提壶水，去那边提水，在下雨了。快快快，下大了，下大了！我的天呐，衣服打湿完了，菜烧糊了。好了，不烧了，你等一下烧。先吃了饭，吃了饭再来烧水。来，小白，给你加餐1个鸡腿，1碗白米饭，吃啊，吃了快点长个，长高一点。好，朋友们，开饭了。外面在下雨啊。这个香肠炒红萝卜香的不得了，太香了。今天破天荒的烧了2个菜，今天搞得有点狠，有点累，多吃一点。我东西吃完了，饭吃完了，炉子里面在烤红薯，烤了2个。烤了红薯当早餐吃还是蛮实惠的，买个10来块钱，要吃4、5天呢。你如果是真正的去买早餐，10块钱一天，一餐就没了，我就可以吃4、5天，多实惠啊！来，今天我里面开播了，已经开播了，外面雨也停了，在帐篷里面很暖和，我把衣服都脱了，穿1件衣服。哎，刚才月亮都出来了，又被那个长得像鹰一样的云给遮住了。马上就出来了，很快出来了。再等一会，出来，快吹一下，快吹用力，快！哎呀，出来了。好吧，小白就躺在这里啊，别跑啊。这里不是很暖和吗？他还是躺在这里，等不下雨了。
你躺在这里嘛，躺进来。他躺在这个帐篷后面靠着，啊，让你躺着嘛，你躺着啊。在炉边泡脚，这个炉子还在烧火，里面的2个红薯被我烧糊了。明天的早上很好，脚也泡得舒服，外面漆黑一片。小白呢？小白躺在这里，等一下我把它弄到车里去，米饭也没吃完。小白这个听话的、聪明的小犬，走，过来。还倒了，这什么东西？河湖挺多的，可以尝试着这样去实行，对吃鱼补充营养。是的。这个位置太小了，我本来说在外面拖好的，那外面那么多狗在外面围过来，哇，人都被它吓一跳，乌漆嘛黑的，我也没看到，它站在那里，还跑到旁边来，我还是等一下吓死。